大家好，我是多米多罗。这虽然我多米多罗看起来乖乖的，但其实我也跟其他男人一样，内心深处养了一只名为性欲的猛兽。所以我今天就要跟那个女生去参观色色的饭店，然后色色。那我们马上就出发吧。那我现在要跟这个女生去色色了。啊，你准备好去色色了吗？你要说，我准备好要去色色了。我准备好要去色色了。好耶！耶！这个房间好大。哇嘞，这是色色的啊！啊啊！组合起来，哦，进口。变成鸡鸡，真的？还有哦，会变成那个不能讲的词，情趣，你有多色，变态？变态，你是变态吧？那你要念吗？你不要来，这个怎么念？你不要旁边红标。诊疗室，这里是什么？哦，是外面。哇，这可以两个人一起洗，好大！我觉得可以三个人一起洗，还有泡泡澡，这样就看不到彼此的肉体了。看不到彼此的肉体，就留在冰柜干嘛？啊，对，这样才兴奋呢、啊。第一次来到这种地方，真让人有点不自在呀、啊。嗯，对啊。那多米，你假日的时候都在做什么呢？啊，就看影片，看看书啊。哦，那你喜欢饭团里面包什么？啊，饭团，我喜欢明太子啊。哦，明太子啊，真可爱。嗯、啊。啊、那你？有没有色色啊？色，你在说什么啊？多米，你讨厌我吗？啊，讨厌什么的？当然没有啊。我知道你是个很认真的人，会在意很多事情，所以我决定主动了。啊、你冷静一点啊！孤男寡女来到这种地方。能做的事情只有一件啊！你是说，不要再插了啦！不插怎么会出来呢？不要不要插啊！不要插啊！要出来了啦！啊！不要再插了啦！哎，他不插怎么会出来呢？为什么第一个就中？果然来这种地方，我还到同这次机了。对呀、啊，那我现在已经出来了。这里真是一个很好的地方呢。嗯，对呀、啊。不过最惊讶的还是真的看到老头带着女高中生。真的。我觉得很现实，原来这就是大人的世界。老婆后是大人的地方。那么大家想看哎，认真的介绍可以去看他的频道哟。有认真吗？有啦，有认真。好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，再见。